今天这期节目关于封面图，稍后我给大家介绍3个非常有用的封面图的测试工具。在这之前，我要把这个问题的背景稍加陈述。好，希望到现在为止大家都对封面图有足够的认识，它很重要啊。封面图的点击率是最开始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 KPI。如果你的封面图不被观众所注意，它就不会停留，它也不会翻牌点击去观看，对吧？这一点啊，毋庸置疑。相信对于做长篇的人来讲的话，这一点都有基本的认识。但是一个封面图它好还是坏，应该怎么来评价它？有很多的测试工具，对吧？油管它有这种工具，测试3个，然后用一个这个实际产生的播放时长来判断哪一个好还是坏。但是我又给大家讲，一个封面图是没办法测试出来的，封面图是做出来的，是设计出来的，而不是测试出来的。测试只能印证你的那些设计的方法或者指导原则对还是不对。那么很多人在设计封面图的时候，他没有这样一种就是环境意识，他只设计自己那张封面图，他用他理解的这个好的这样的标准去设计，尽最大的努力去做，不会有人故意去做一个很糟糕的封面图，对吧？所以很多人会觉得讲，我知道所有的设计的原则，我设计的也觉得挺好的，但是为什么点击率就那么差？就是他没有这种观众意识，没有一个环境意识。那今天我们就来把这个问题讲一讲，稍后给大家看这个实际的测试工具。好，这个封面图在这个电脑上面，它是这样一种呈现方式，你必须跟别的封面图进行竞争。在这个封面图上，你看吸引别人眼球的是哪些重要的元素人的脸，带表情的脸带反常表情的脸，美女或者是这个明星政治人物，这些自然就非常吸引别人的这个眼球，对吧？像这样一个脸和这样一行文字，你想哪个更吸引你？当然是脸这个一个播音的脸和一个表情的脸，那当然这之间又有很大的差异。那很多人在封面里头会过度的使用文字，你看一下，当你的眼睛在这个封面图上面停留的时候，你第一时间停留是不是在脸、表情、人物上面，对吧？这个如果你不吸引我的话，我不会停留下来去阅读上面的文字。所以很多人都在封面上面过度的使用文字，文字是它第2个阶层的，实在是封面没招了，没办法了，这个图像元素没办法表达这个选题的时候，我才用文字来进行补充但凡有可能有封面能够表达的，应该都是讲文字为辅更不要讲将来讲我们是多音轨这样一个技术的推出。所以你希望阿拉伯的人看到你这张封面他不会被上面的中文字是讲这是个中文的节目，我不进去看，我都不想了解你里头有没有这个阿拉伯的音轨或者是其他东西，对吧？所以讲这个更是一个更加重要的一个理由，尽可能的让自己不要在封面上面使用文字。这个页面里面就说你的封面图要跟所有这些人进行竞争，那么你的封面靠什么来跟他 PK， 跟他 PK， 跟他 PK？ 我们讲有很多的重要的这个设计的指导原则关于这个，我老胡有超过40期的关于讲封面的这个播放列表，我会把它放在置顶留言里面，大家去看一下子，感兴趣的。那如果我做了一个封面图，如果能够放到这个环境里头来，大概看一下，我就应该有更好的感觉。就像我的封面图如果出现在这个位置，我最起码把它放在一起，像卡片一样，我大概有个非常直观的这种感觉。这就是我今天要跟你介绍的这些测试的这个工具的它背后的设计的逻辑。好，你看我再一次强调用这个封面图作为比较我最近看 AI 的东西比较多，所以呢这个内容它推给我，并不是因为美女推给我，但是你想象一下，如果在它这张封面图上没有 Sora 这几个字的话，我可能就会错过它，对吧？这张封面图吸引我的毋庸置疑，首先它是人物，它是美女，但是我停留的时候第一时间是因为美女，但是我要去看它，我是因为看到了一个 Sora 或者是下面 AI 或者其他的这个字，我才会去看这期节目。如果光是美女，我不会去看它那所以你第一看见它的不是 Sora，第一看见它的一定是美女所以很多人过度的认为文字的这个重要，也忽视了一个真正的图像本身的重要性。图像的这个表情色彩人物等等这些东西才是比较重要的一些设计的元素。好，这个就是关于封面的一个大的背景，跟大家做这样的一个介绍。现在我们就来看这些测试的工具。首先这个工具大家等一下在置顶的留言里头都会找到这个工具的链接把这样一个封面图拖到这上面来，大家可以看到它马上就会产生，就像你这样一个封面图，它
在你的首页上面，它看起来是这个样子啊，在比较小的一个设备上面，比如说平板上面，它看起来会是这个样子啊，然后在更小的，比如说在旁边推荐的那个位置，看起来是这个样子啊，在你的频道页面看起来是这样子的啊，更小的看起来是这样子，在你的观看历史里面，它出现的会是这个样子的。反正它在每一个这个封面图可能出现的这个环境里头，它看起来是什么样，以及标题在哪个地方会截断，它这个地方都会告诉你。在这个封面图预览里头，我想跟大家强调一个非常重要的点是什么呢？你看这个视频的时长，它会显示在右下角。当这个显示的环境比较小的时候，这右下角这个时间长度的标志是会挡掉不少画面的面积的。所以有一个封面图的设计的指导原则，就是讲在画面的右下角不要出现重要的图形或者是文字元素。好，这是关于第一个测试工具，我要讲的就这么多。好，我们看第二个测试工具，它呢可以同时放2个封面图给你测试。你把封面图往这边一拖，你还在这个地方可以给它一个标题，然后它底下就会显示出来在油管的首页上面，你看它会是这个样子。你看它会收集一些其他的封面图，把你的跟它放在一起，你大概就能感受一下子你的封面图的设计跟其他的封面图放在一起的时候，它的视觉呈现的效果会是什么样子的。那这是首页，这是旁边的推荐栏放到这里头，大概会是这样一个效果。在手机上面它呈现的效果是这个样子，以及在搜索的结果里面它呈现是这个样子。那它有好几个这样的不同的环境去展现你的这个封面跟其他的测试的封面在一起的呈现的效果。好，这是第二个工具。我们再看第三个工具，我们在这边选择文件，然后选择这个封面图，在这个地方写上标题，然后预览。这个工具是这样呈现的在电脑上，在平板上面，在手机上面。所以你注意到没有，一个单一的醒目的饱和度非常高的颜色是非常抢眼的，对吧？虽然它很简单，但它对吸引眼球来讲非常有效。再看在平板上面，它呈现的效果是这个样子，在手机上面它呈现的效果是这样子的。好，这3个工具给你展示过了，在网上这样的工具还有很多。我前面讲过，这一类的测试是对封面图在不同的显示环境里面的一个视觉比较上面的偏主观的判断。我希望大家做这方面的测试，因为这是很多人缺乏的一个视角，也是我经常强调的观众意识这样一个大的概念里面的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在这个层面上的测试和在油管后台上面的那个封面图的测试，它所起的作用和达到的效果是不一样的。我们看见很多的人用油管后台的那个测试工具，只是去测试文字的大小，或者是字体的颜色，或者是一个图形的元素放在左边还是放在右边。这种测试方法给你一种很科学的这样一个错觉。而老胡今天给你介绍的这种测试方法给你一个更高阶层的、更抽象一些，反而是更重要的，对重大封面图设计原则的一个认知的提升或者是觉醒。虽然你没有必要每一个封面都进行这样子的测试，但是我建议你至少使用这样的工具去感受一下你在独立的封面图的设计产生的结果放到这样一个显示环境里头看起来是什么样子的。也许你会得到不一样的观看的角度，和你以前从来都未曾注意的一些重要的觉知或者是发现。这就是老胡今天推荐这样一些工具的背后的目的，希望你能用起来。好，这就是老胡今天的分享，我们明天再见，谢谢。